我是丰田，我好疯癫，丰田好疯癫，丰田好疯癫，耶！今天的来宾是陈彦明，我今天是特派，今天跟你一起来一个丰田好疯癫，开心开心开心。CD 这次丰田好疯癫带大家来到变变变木生物体验站，里面有多种动物知识之外，还有超可爱的变装以及互动装置，究竟丰田和彦明会变出什么奇花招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好小，真的很小。哎，你看这个，是不是水吗？哎，里面是水，它是要干嘛？在水上奔跑，就是双冠蜥，双冠蜥就是会跑，对。水面，对不对？可以在水面上奔跑。那我们可以体验那个，这就是安全吗？很安全。连大人的我们都觉得小朋友一定会很喜欢，小朋友一定会超喜欢超嗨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还有很多，不小，没有，你等待，我在这边。来到北极了，这边就是很大的鲨鱼的嘴巴。这边可以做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可以变装，我们可以变成企鹅。企鹅，嗯，你看这边，而且重点是不止小孩子，我们大人也可以。谢谢。换上企鹅装后，两只小鹅要学企鹅来滑行喽。没有下去的就是它的嘴里很奇怪。而且还不是 Q 版的鲨，它其实很逼真的那种。对对对。那我们怎么滑下去？因为我们这一次要变身成企鹅，所以用肚子滑下去，可以用长的。哦，这样子。趴着，对。你是故意要整我们？因为我刚刚看很多爸爸妈妈他们是正常滑。哦，因为他们可能是不太敢这样子滑的，所以我们要这样招式，对。我们要这样。对，那很好。那我帮你推。不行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来，滑的很好。哎，要帮你推吗？小姐帮我推，好不好？推你，推。好，推你。好，我们三个比赛，火花的最快，好不好？三、二、一，滑！拜拜！好，走到下一个地方。走。既然丰田你这么喜欢揪人一起玩，不如我们就找现场的小朋友同乐吧。这关要来 PK， 大家一起变身团子虫，以爬行方式出发，折返抵达终点就算过关，闯关失败得接受惩罚哦。过关吗？过关要在三四次以内。彦明队长顺利过关，接
长，到底结果会是如何呢？